生活的背后，我们各自面临转折课题。当挫折无尽蔓延时，转头一望，身边的他们依然并肩挺我前行，所以不孤单，所以有勇气。那一晚，我们哭，我们笑，我们都说应该为自己勇敢一次，决定放下一切，为自己出发一趟环岛旅行。走在乡市小道、绿荫山间，以及无边无际的沿海公路，享受着徐徐微风。沿路玩耍，开怀大笑，到处享用在地美食，留下属于我们的回忆。但有时候也会不小心留下重要的东西。我们一路因走过的路程而成长，保存旧的不美好，记录新的美好。相挺的力量，支撑成长的重量。青春无敌 ，Angela 陪你一起